上次条影片讲到长野博在近期播出的 Ultraman Chronicles Z 入面因为肖像权而未能在大戏电波出现。今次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近期越炒越热的另一个被失踪人物就是饰演 Ultraman Dyna 的男演员学野刚士。各位豐都市民大家好，我是 Mr.Man3423。 近这个星期在各大的社交媒体再次见到关于学野刚士 Twitter 上面贴文的转载，再一次引起了香港、日本、台湾为首的民主自由派原谷公司所身处的商业骑墙派，以及中国内地小粉红为首的爱国爱党派，形成了三方的网络大混战。因此很想跟大家分析一下为什么会引发这些杯葛学野的事件，甚至乎会令学野刚士无法现身在现在每个礼拜六播放的 Ultraman Chronicles Z 入面。事先声明，今次的影片内容涉及大量中港日台政治的议题，小弟会尝试以理性角度去分析演绎整个事件的发生过程，希望避免偏颇任何一方政治立场。不过每个人都一定会有自己的政治立场的，要谈论这个类型的事件是不可能完全站在一个 100% 中立的角度去讨论的。如果你自问是玻璃心人士，无论你是站在哪一方，请你立即离开这条影片，以免大家伤感情。当然我亦都做好了心理准备，会被某些激进的人士在留言板上进行人身攻击的。来啦，即管放马过来。还有就是由于发生的个别事件实在太多了，小弟为了去精简地给大家了解整个事件的经过，所以会省略一些比较没那么重要的资讯的。如果大家发现甩漏，敬请大家见谅，并且在下面留言区补充一些资料。要了解整个事件，首先等我们认识一下学野刚士这个人。学野刚士出生在1975年5月26日在福冈县北九州市出世的，时至今日育有两儿三女，在1994年出道，并且于1997年接拍 Ultraman Dyna， 令他走红，亦都成为了他出道27年来最出名的代表角色，亦都一度出演过几套不同的剧集，同上过好几套综艺的节目，亦曾经同两位艺人组成了一对音乐搞笑组合。学野刚士除了间中会出现在电视节目，另外私底下他亦都很活跃在网络媒体 Twitter 当中。如果有留意开他的社交平台，他很多时都会 post 一些跟家人共聚天伦的日常生活写照，又或者跟他演出相关的日常，同时亦都看得出他很敬业熬业的，时常都会代入自己的角色来出下 post， 宣传下特摄剧集作品，特别是 Ultraman 系列的题材。最近因为有份负责为 Gen Kaija 去主唱他们的 opening， 亦都私下在自己 Twitter 上面做了不少的宣传。事情回到2017年，学野刚士在 Twitter 上分享了他去参拜日本靖国神社。他本人声称去参拜的目的是因为他拜祭有份参与战争的祖先，并坚称自己是为了世界和平和杜绝战争而去那里祈福。但是似乎就是因为去参拜靖国神社的动作，引起了一大班政治敏感的人的那条神经线。究竟参拜靖国神社是有什么的意义呢？其实靖国神社这个地方是用来供奉接近250万个死者的，当中其实没有特定的骨灰位或者牌位，而只是死者的姓名资料会有记录在一本名为灵骰宝的上面，当中制止了从日本维新之后大小战争的忠臣，甚至乎是参加战场上救护工作时不幸离世的医护人员、学生、在战争中死亡的军属、文官、民间人士等等。更甚的就还有包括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作为战争罪犯被处决的人，涉及的范围极度广大。追溯二次世界大战，日本侵华做得最残忍的一件事就是伤及到万千中国人民伤口的南京大屠杀，当年杀害了数以万计的无辜百姓和军人，而且战后日本亦都少数地去为这个事件作出正面的回应或者道歉，所以一直以来都惹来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些强烈不满，认为参拜靖国神社就等于
供奉一啲二战时期嘅战争罪犯。呢啲支持参拜嘅人士通常呢都会被列入为日本政治党派嘅右翼人士。喺过去历史当中啦，有好多大名鼎鼎嘅政治人物都会呢每年去参拜一次嘅。当中嘅行动少不免呢都会有政治意味，就摆明呢会系挑逗起唔同国家嘅不满啦。但係呢啲日本政治相关嘅行径就好难呢一一呢喺度探讨啦。咁讲返学野光士嘅呢个 Twitter post 啦，对于好多对政治敏感嘅人嚟讲啦，一个艺人又或者公众人物去做出呢一啲事呢，就等同于呢係好似以上日本政治人物所做嘅一样，去挑逗其他国家，去践踏一啲战争受害者嘅伤口。因此呢一个贴文就成为咗导火线，开始咗一连串嘅杯葛事件啦。参考返一啲中国内地嘅讨论区，在过去的讨论当中主要分为两派，一派就是忠心耿耿的小粉红，誓要维护中华人民的利益为前提，去讨伐任何参拜靖国神社的人士。有内地网民甚至找到学野光士去关注一些右翼分子人士的会议，而用这些来屈打成招，当他是其中一员这样处理。另一派就比较温和，认为事情可能是一个误会，认同他真的去悼念一下自己的家人，去祈福一下和平。所以有见及此，他们就成立了一个自我催眠的机制，就是角色和演员是分离的理论。还是那句话，请大家千万不要把演员和饰演的角色画上等号。贺野刚是的确该死，可飞鸟星和戴拿是无辜的。他虽然标榜自己是英雄，可他干的却都是些鸡鸣狗盗的恶魔之举。早晚有一天，他会因为自己那颗肮脏的心而遭报应。我们只需要静观其变，坐等贺野刚是 boss 的那一天就好。咁意思即係话电视剧入面嘅角色飞鸟真 Ashkashin 同埋演员学野光士本人其实係分开理解嘅。Ashkashin 呢个角色仍然喺剧中係一个热血大爱嘅青年，但至于学野光士喺现实世界中就係一个危害中华人民感情嘅大坏蛋。继2014年嘅雨伞运动之后呢，喺2019至2020年间，香港呢发生咗一连串嘅大型反送中民主运动。事件入边啦，有一大班年轻人呢为咗同香港亲中政府抗争而被列入为香港港独分子一列。当中相对活跃嘅人士例如有黄之锋、罗冠聪同埋周庭等人。除咗呢喺香港本土呢大力推动运动之外啦，为咗打国际战线，俾更加多外国嘅人呢知道事件嘅始作俑者，而踊跃啦向其他国家包括欧美、英国、台湾以及日本呢宣扬及报道当时一切事件嘅来龙去脉。一时之间喺日本本土，周庭呢被誉为民主女神而广为人知。喺2020年8月11号23岁嘅周庭被香港政府因为非法集会为由而彻查拘捕。罗冠聪就住事件呢用日文呢向日本网民方面求助，并且利用 Free Agnes 呢个 hashtag 嚟广泛咁样流传消息，并希望呢透过网络力量啦去抗议港共政府嘅所作所为。喺呢个时候有一啲日本艺人呢亦都纷纷呢表示关注呢个事件。其中呢一向对政治议题特别关注嘅学野光士留意到香港嘅事态，因此呢感到同情，而喺自己嘅 Twitter 上面呢转载并贴文支持周庭。另外除咗学野光士以外啦，饰演东光太郎嘅演员条田三郎亦都有表态关注事件。对于一众水深火热嘅香港人嚟讲，两位特摄界演员嘅大力支持简直就如同佢哋饰演嘅角色一样，成为咗英雄般嘅出现。但系对于一班大陆嘅粉丝嚟讲，就简直系犹如幻想破灭一样。站喺佢哋角度嚟讲，见到自己心爱嘅英雄去支持国家分裂，唔杯葛佢哋，简直系对唔住自己嘅一颗爱国心。不但咧，去揾翻之前拜靖国神社一事嚟讨论啦。喺新冠肺炎底下，学野光士亦都中咗招，佢哋都仲要赠庆庆祝，去诅咒呢个咁嘅大坏蛋。再者更加将学野光士呢位演员妖魔化，甚至凭住 Twitter 上面一啲 bug 老屈佢入咗邪教。喺2021年嘅3月，台湾同中国因为种种嘅政治因素，中国抵制台湾凤梨等农产品。虽然台湾失去咗其中一个大出口国，但其他国家例如日本同澳洲都大力支持台湾出口嘅货品。一向热衷政治嘅学野光士，咁当然亦都有份支持啦。睇到佢咁活跃，小粉红就梗系唔会放过呢啲机会，再去揶揄佢一番。大家如果有兴趣，亦都唔难揾到咧喺网上中国嘅粉丝点样去评论呢位演员嘅影片。只要大家去到微博、百度或者 Bilibili 搜索学野光士呢个名，就好容易揾到一啲网民点样去数臭学野光士噶啦。有兴趣嘅朋友可以自己上网再去加以搜寻。在2021年年头，原谷在播放完 Ultraman Z 之后，以新剪接播放以前的 TDG 场面。如同上次咁讲，长野博因为肖像权问题而被消失，这个都明白的，毕竟呢是因为商业决策而显示出来的问题。详情可以看我上一条片去讲解。但是呢在片头介绍历代超人画面入面，竟然抽走了学野光士和条田三郎的变身情景。当时日本当地粉丝怀疑是不是因为学野光士过了档东影，去为 Zenkaija 唱主题曲而被原谷
刻意剪走，但是因为同时间剪埋条田三郎的时候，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心水清的观众都会意识到是不是同两位演员去支持反送中运动而被消失于银幕前面有关。播放第一集的时候都仲好，但去到 Dina 做主角的第十一集的时候就不是这样说了。员工为了去剪走所有学野光时的场面，甚至牺牲画质改画面比例，同埋完全回避晒飞鸟真一角喺戏中嘅存在。旁述啦，几乎只系提到 Dina， 而唔系提及佢嘅变身者 Chinas。好多观众立时将事件定性为原谷为咗讨好中国大陆市场而选择软性地制裁所有有关政治敏感嘅人物。官方啦，亦都曾一度咧喺一个针对中国内地访谈嘅当中，亦提及过演员系外判俾其他事务所去监管嘅。至于演员个人失实言论同埋剧中嘅角色系两回事，叫大家咧唔好怪责角色，要继续支持原谷的制作。注意翻啊，访问当中原谷官方咧系从来都冇直接回应翻，或者系指向任何嘅一个个别事件或者人物嚟讲嘅。但系就凭呢一次嘅访问，大家其实都 smell 到究竟原谷系对住啲乜嘢人同埋咩事件去表达噶啦。而喺2021年嘅3月20日播放完第十一集之后啊，今次嘅处理手法咧，终于引爆咗大家观众对于原谷嘅底线。学野光士啦，前后表态暗示自己咧对于被失踪嘅不满。首先啦，喺3月13日，佢以代入咗 Asuka 角色咧，表示咧讨厌咧因为大人嘅事情而产生嘅呢啲问题。之后亦都咧喺第十一集播放日当晚啦，出咗另一个 Twitter 嘅 post， 去讲述自己人生最痛苦嘅咧就系被一直所坚持嘅信念背叛。喺贴出之后啊，大众咧都未可以确定咧究竟呢啲 post 咧系咪直接指向咧佢被失踪嘅事件。但之后咧，饰演 Gaia 嘅男主角吉冈毅治同埋饰演坚格男主角嘅根岸拓哉都转载佢嘅贴文，并且咧鼓励咧支持学野光士。由于咧佢哋同为圈内人啦，而且咧学野光士咧至少咧同吉冈毅治咧都比较相熟，所以凭两位人士嘅转贴啊，认证到咧贴文内容咧的确咧同被失踪事件有关。不过可能贴文被日益关注啦，性质咧开始变得咧太过敏感啦，为免节外生枝，最后咧学野光士自己咧都铲咗呢次嘅贴文。喺之后陆续有港日台粉丝咧喺 Twitter 上面咧声援学野光士，有网友啦自制咗一个 hashtag #askasin or aoshimas， 希望咧俾啲鼓励同支持佢。时至今日，港日台媒体咧亦都开始有大肆报道呢个事件，希望咧员工咧可以就住有所交代个中嘅原因。去到写稿嘅今日啊，事件咧依然喺度发酵紧。故事的发展经过就讲到这里了，相信各位观众都自己有对这个事件有个人的见解。看到这里我都不会想特别去影响大家去支持哪一方，因为要另视大一方投靠对面的立场根本是难上加难，谈及到政治就很难分到对错了。各位观众可以自行用独立思维去判断今次的事件，如果有东西想发表的话都不妨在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见解。由于今次只是单单要列出所有事件来龙去脉，都已经足足用了10分钟的时间了，我决定会再之后再开多一集去讲我对今次事件的理解和分析。但是由于近排工作比较忙碌，还有结完婚要陪下海关大人，所以少了时间去制作影片，希望下个星期可以出到片跟大家去分析今次的事件，顺便看看会不会有进一步的消息跟大家再去讨论。好了，今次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这条影片的话，不妨给个 like share 给更多朋友看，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记住按下面的铃铃钟，有新影片会第一时间通知你的。我们下一条影片见，拜拜。